今天帮一个客户移植那个用的服务器，原来是一个服务器，现在给它移装到戴尔的机器上。然后原来是 Windows Server 2003，现在系统给它改成 Win7，然后加了一个固态硬盘，内存现在变成2G。正在安装的过程中也出现了一些问题，但我们一个一个的都解决了。安装可能还需要1小时左右吧，速度还行，比它原来那个机器快多了。算了算了，软件太多了，都正在释放，现在30瓦。